小小一瓶中成药可以调理多种咳嗽，不用乱花钱买各种药，特别是晚上咳嗽加剧。平时咳嗽咳痰的朋友，记住一个就够了。比较冷门，但我们医生平时都备着，它就是虫草川贝膏。如果你平时出现了干咳无痰，或痰少不易咳出，声音嘶哑，特别是午后或夜间咳嗽加重，同时咳嗽短促、胸闷气短的，经医生辩证下是阴虚久咳或痰热咳嗽的，就能用它日常调理。它里面的发酵虫草菌粉可以滋阴润肺、止咳化痰，配上川贝母、枇杷叶、蜂蜜，在止久咳的同时还能补肺。您记住了吗？